Hello， 宝宝们，今天吃个猪蹄子。
有个小号冰川的，来都拍了吗？拍了。能拍单就能发货，早拍单早发货，79.9元给您发8盒龙虾尾，一盒龙虾尾的话是130克，7盒龙虾尾的话哈，79.9元，平均每盒龙虾尾到手9.9元。小黄这点你看看，点击购买能拍单都能发货，早拍单早发货，行不行？行，来自己去拍吧，我不介绍了。我还数数了吗？我没有了，没有，没数数啊。来五个数过来，我能拍直接拍，早拍单早发货，来四四三三二二一一，坐着吃。这家伙龙虾尾让你吃的定的，哎，我这个麦还没揪下来呢。我以为你掺着呢，我要揪下来。嗯，我要揪下来啊。你说什么？那就闹了呢。啊，小姑娘，等等，这个消息，都是我干，起来吧。不用你了，真的是。口红再介绍一下，刚进来，口红啊，口红不介绍了啊，不，口红19.9元给您发两支。特别辣吗？不会特别辣包，不会特别辣啊。费用上阵的。费用上阵。真的，我看剩多少了，你能给我吃出再吃100单出来不？能。现在227。你能给我吃到300单已经。那跟我会不会有关系？不行。从男友长人数不用说。口红下单了。79一盒130克。对，一盒回到家冷冻储存，他家不用想，两盒、三盒，给您发8盒龙虾尾，小黄说自己去拍，不用拿。嗯，我要把我的段子接着拍完。好，我的段子还没有拍完了，姐妹们。哎，刚才是这个本吗？刚才是，是，很薄嘞，是那个薄了吗？嗯，还垫纸了是不？嗯呢。哎，嗯，刚才是这么个情况吗？是的，怎么还带变样的呢？口红两个都什么颜色？一个是玫瑰红，一个是活力橙。我把我这个段子，我把我这个段子拍完，要不然留个半拉不拍完，这段子还能剩下不好看。拍个上下集不好。嗯。上集半，下集半。一天发一个段子，两天合拍一个段子。第二段要今天吃，昨天没剩，没吃完的蛋。好的。孕妇可以吃吗？你说啥？龙虾尾啊？可以啊，龙虾尾没有任何添加剂、防腐剂，孕妇可以吃。来吧，开始吧，开始吧。它应该是有倒计时，还，嗯，口红拍了，自己去拍吧，宝。拍了吧，拍了。嗯。塞吧，今天吃了多少个蛋了？我也不知道多少个，没咋数，反正有点吃撑的了，这肚子撑的就不行了，主要是太噎挺了，行。呀，这个肠咋的了？感冒的。哎呀，我撑这肚子真的是。我这妈，26个蛋。啊？谁给我数了？谁？是谁给我数了？明天看段子。啊，再来冲杯豆浆吧，从哪整个杯子吧，阿亮。27个，26个，反正20多个蛋吧。20多个蛋。一袋里边几包是吗？一袋里边7包啊。哎，我一打嗝，我脖颈都疼。
24个，反正就20多个蛋吧，也没有特别多，姐妹。还有杯子吗？给我家环冲一杯。有的。姐，南方烧饼开始。忘了兑凉水了，有点液哈，姐妹们，多多少少有点液。吃饱了，对，吃饱了。一会儿等我去趟 WC， 我回来还能去。少来点，来半杯水。好嘞。喝点啥？喝点豆浆。喝点豆浆补充一下大豆蛋白。好好好，大豆蛋白，大豆蛋白比肩动物蛋白，像老人、小孩、孕妇都可以喝，多喝点豆浆。好嘞，好。慢慢喝哈，有点热。啊，干杯 ，Cheers！ 你干了我水饮，我来液。嗯，再好的吃相，看到这个吃相就没有食欲了，那是你没有食欲。嗯。啊，我就乖乖来。豆浆有吗？豆浆有啊。直播间有没有早上起来不知道吃点啥，想喝点稀得溜的，不知道喝点啥的？有。原味豆浆粉。原味豆浆粉。配料表你可以看得见，配料这个是早上起来不知道吃啥的或者想喝点稀得溜的，这个是大豆蛋白比肩动物蛋白的豆浆粉，而且是古中跑品牌的，它的配料表添加了什么，来自己看，非转基因大豆，然后还有一个麦芽糖浆，还有一个低聚果糖，没了，没有添加剂、防腐剂、香精、香料，老人、小孩、孕妇都可以喝，早上来上一杯大豆健康食品，简直不要大白菜，一袋啊，姐妹们，一袋175克，七包，我给你点开一袋，勒开一袋让你看看啊，一袋里边有7小包，一小包可以冲一杯豆浆，7小包可以冲7杯豆浆。现在这袋豆浆卖多少钱？19.9块。19.9。来2袋豆浆粉，40。再加2袋黑带豆浆粉，80。再加2袋那个，都这样了。那行，没有黑豆浆。我知道，我懂，我知道，啊、我懂。没有。来今天直播间啊，今天在我直播间，线下19.9一袋。来今天直播间4袋原味豆浆，80。4袋油盐豆浆要卖到80，对，我平常是不是49.9？对，今天改价29.9。给力！黑豆浆粉它不是卖的吧？那个贵，嗯、对，黑豆粉49.9不要，来今天直播间39.9，39.9不要，29.9行吧？行，来29.94袋原味豆浆粉，5袋6袋，给他们加一袋黑豆豆浆粉行吗？黑豆的贵呀、啊，你不用管贵不贵，给他们加一袋吧。你加一袋。嗯，行吗？再加一袋这个行吗？行，4袋豆浆粉，再加一袋5袋，4袋原味儿，然后呢，加一袋黑豆。他们要6袋，再送一袋行吗？再送一袋。没卖六袋。再给一袋呗。你补，我补一半。我的娘呀，他喝了真快。嗯。好喝了豆浆，没扎一个。来，再加卖，再加一袋，来，到手6袋，行吧？行。收到过东药能来个好评吗？能。29.9，来放这，我给他们说一下，29.9哈，姐妹们，5袋原味豆浆粉，给您加上1袋黑豆豆浆粉，到手6袋。空气啥的。拿7袋的。点关注，29.9，再加一袋黑豆的。5袋原味，2袋黑豆，来7袋豆浆，7袋豆浆，1袋里边7小包，7袋豆浆一共多少包？50包了，49包。50包了啊，47包才几毛钱？49包，49袋豆浆，平均每包才够到几毛钱？嗯，29.9某袋原味豆浆，然后2袋黑袋豆浆，来今天直播间29.97袋豆浆，49小包，行，100单上市，给力！来1号链接给大家上好了。嗯，这个豆浆味道特别特别的浓郁。糖尿病能喝吗？糖尿病的话，它里边有低聚果糖，还有麦芽糖浆，它喝起来不是很甜。糖尿病少喝吧，糖高糖尿病少喝，行不行？行。它的甜度是里边低聚果糖，没有白砂糖的糖。回到家开水一冲就 OK， 当早餐当下午茶都可以。29.9，5袋原味豆浆，2袋黑袋豆浆。然后呢，共计到手多少袋？共计到手7袋，1袋里边7小包，7袋豆浆一共多少包？49小包。49小包。我这乖，这合适。嗯。几毛钱一包，我就幸福。买啥酱？得劲儿啊。嗯，喝点豆浆别的。喝了会长胖吗？你喝别的会长胖，喝豆浆不会长胖。豆浆不会长胖。对，拍完就收，我就是放个福利品。对，拍着就有，拍不着没有就没有。对，收。来，小黄车豆浆没有了。我再说一遍啊，这个豆浆我就是放个福利品，你们觉得信就信，不信就拉倒。
古中宝品牌超市主控品牌原味豆浆，它里边选用全部都是非转基因的大豆，然后添加了低聚果糖和麦芽糖，没有添加剂，没有防腐剂，没有香精香料，大豆蛋白比肩动物蛋白，老人小孩孕妇都可以多吃点多喝点。一袋175克，里边有7小包。对，线下这一袋卖到19.9块，里边7包豆浆，7杯豆浆。我直播间5袋原味，5袋原味豆浆，5735，35小包。对，我卖49.9块行不行？行，29.9块给力。29.9块5袋原味，35包，再加一包黑豆，6包，来再加一包黑豆，倒数7包，5袋原味，2包黑豆的，共计倒数7包，77.49，49小包豆浆，29.9块给力。我可没拍到，刚来能再上一链接吧？我喜欢喝，我天天走。对，今天直播间来再给你们加一百单。好的，29.9，5包原味，2包黑豆，5包原味豆原味豆浆，再加2包黑豆豆浆，共计是7包，一包里边是7小包，7包是49小包，49包49条豆奶粉豆浆粉，回到家当早餐当下午茶冲着喝，再加个100单行吗？行。小王自己去拍吧。好，保质期一年啊。对，这个豆浆是老好喝了，这豆喝起来特别香。嗯。我一口都逮不下了，再吃都哕出来了，再吃都哕出来了。一袋多少克？一袋175克，一共，然后一袋里边七小包。对，然后呢，29.9给您发7包豆浆，7包豆浆一共是49小包，49小包豆浆，29.9来，都拍了吗？拍了，能拍单都能发货，早拍单早发货，来5个数的下单时间我就过了，行不行？行，能拍2单别拍一单，点击看看，点击购买，来我。能拍直接进拍，早拍单早发货，来4，来3 2 2 1 1，不介绍了啊，姐妹们。哎呀，我还在纠结要不要重新开播，我从卖这个品前面我都在纠结要不要重新开播，现在还在纠结要不要重新开播。啊，别喝了，让我喝点。这个豆浆真的好喝，真的好喝，凉水冲快，回到家凉水开水冲都可以哈。3秒速溶的一个不结渣，3秒速溶的一个古中宝的一个益生元，它里边添加了益生元哈。对，我怕就跟昨天一样，到后边使不上劲儿了。嗯，哎呀，我就是开播了，怕更使不上劲儿。我从卖这个品前，我都在纠结开不开播。你个新人捡到熟物吧，你太赢了，开播你赢了。那我肯定赢。来吧，我不给你捡到石头布，你也不损失啥。耶，男女两证。你心已定，你心已定了。看，糖糕能喝吗？糖糕少喝或者是不喝，姐妹们，我跟你说一下哈，这个豆浆一袋的话是172克，172克古中宝的，它是原味豆浆粉，而且它的配料表只有非转基因大豆和低聚果糖和麦芽糖浆，没有任何添加剂、防腐剂、香精香料。线下这一袋就叫29.9，29.9一袋里边19.9一袋里边7小包。今天直播间拍一下，给您发5袋原味，2袋黑豆。原味豆浆和黑豆豆浆倒数七袋，1小包里边7小包，7袋的话一共是49小包呗。对，49袋豆浆，29.9。小黄自己去拍吧，不行我坐不住了。贼气，重开吧，重开吧。嗯，反正就是这回贼长记性了，重开再卖不动，以后打死不重开。嗯嗯，以后再重开伤我的脸。我来了，铁子们，我来了，咱重新开一下宝贝啊，重新开一下，咱1321，咱一会儿，咱一会儿。这挺甜吗？微甜啊，300，没那么爆炸，你发现吗？微甜，我卖它的时候其实是4000多人。咱一会儿321直接进宝贝啊，放个手机，重新开一下。你盯着益生菌。